作为广东人的我，蒸米粉当然是我们的拿手菜了，尤其是这道肉丝蒸米粉，从小到大都没有吃腻过，而且早起几分钟就能够轻松搞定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几块米粉，倒入温水给它浸泡15分钟。在我们广东人家里面呢，每家每户都会常备这种广东细米粉。这种细米粉可以蒸，可以煮，可以炒，还可以炸。重点是配料表真的很干净，老人小孩可以放心吃。我把它呀放在我们视频的左下角链接里面了，有需要的家人们可以去看看哦。接着瘦肉切好之后，放上1勺盐、1勺生抽、1勺蚝油、1点胡椒粉、1勺生粉，先给它抓拌均匀，然后再淋点花生油锁住水分，继续抓匀，腌制15分钟入味，这样做出来的肉丝会更嫩，口感也更好。腌制好之后啊，我们再放点榨菜，这样吃起来解腻又爽口，味道更丰富哦。家人们，我每天都有在分享简单又好吃的美食，能不能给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呢？非常感谢大家。这时候我们的米粉也泡好了，你们看柔韧性特别好，还不容易断，这米香味特别浓郁，跟外面买的完全不一样。把水分沥干之后，再放1勺生抽和花生油，用筷子翻拌均匀，再给它铺平整，然后再把刚刚腌好的肉丝薄薄的铺在上面。等锅中水开之后放进去，用大火蒸个8分钟就可以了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来打开锅盖看一下，哇，满屋子都能够闻到香味。这样蒸出来的米粉啊，鲜香入味，韧性十足，用来做早餐或者夜宵都非常棒。关键是做法真的很简单，喜欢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最后呀，别忘了给小张点个赞，加个关注哦。